终于明白神马组合为什么是最大的意难平了。很多人都知道，原来西红柿首富的女主并不是宋芸桦，而是沈腾的老搭档马丽。编剧为了迎合女主，特意在电影中运用了非常多的马丽元素。片中的冬梅桥就是以《夏洛特烦恼》中马丽饰演的角色马冬梅命名的。魏翔穿的秋衣背面也印有马丽的名字。电影也是打着《夏洛特烦恼》人扮人马宣传的，用神马组合的噱头吸引了一大波关注。开拍前，马丽也没日没夜的参加发布会宣传电影，但等到年底正式开拍时，资本将原本的女主角马丽换成了台湾演员宋芸桦。对，他们其实太敬业了。而编剧和导演给出的理由是，马丽长相太老，不适配这个角色。但观众和沈腾都不能接受这个借口，随后又改口说，剧本写到后期发现马丽和夏蕤的人物性格相差太大，但这部剧的女主本来就是按照马丽的性格塑造的，现在却说不合适，简直就是前后矛盾。电影开幕式那天，马丽没有到场，随社交平台更新了一条动态。所以一向以高情商著名的沈腾在发布会现场当中内涵了女主角。可是剧中又是通过了什么手段得到了导演的？而且还直言特别接受不了没有幽默感的人来演喜剧。被问是谁时，直接看向了宋芸桦，就差没把他名字说出来了。常远也在现场为马丽鸣不平。电影中女主角夏竹原名是叫马夏竹，对应的是马冬梅，但因为女主被换了，剧情也跟着大幅度的改变。原本女主的人物设定是小卖部老板的女儿，老算错账，多给别人钱，所以才找她当会计。而且马夏竹还是王多鱼的青梅竹马，但女主被换成带有台湾腔的宋芸桦后，青梅竹马就变成了上司和女秘书。虽然最终票房很高，但沈腾却说这是他最不喜欢的电影。现在沈腾带着他的资本来迎接他的女主。在《夏洛特烦恼》播出10年后，神马组合再次合作电影《抓娃娃》，片中出现了西红人寿、邱雅露，并且马基业的校服 logo 也是西红柿第七中学。足球比赛，马成刚和王多鱼擦肩而过，春兰还说了王多鱼的经典台词：“不准拍，他拍了。”并且马成刚和春兰是二婚，似乎稳稳在弥补马丽没能出演夏竹的遗憾。看见《抓娃娃》彩蛋里放在沈腾马丽背后的向日葵，想起来10年前夏洛对马冬梅的承诺：“那时候我要你送我一屋子的向日葵。”这次抓娃娃电影杀青，3000只向日葵、特殊定制的蛋糕、专属玛丽的泰迪熊向日葵，都像是一场盛大的弥补。40多度的高温下不用替身，穿着厚重的玩偶服送给她一片花海，入眼中看着她戴上头纱，向日葵的花语突然就具象化了。沈腾登顶票房第一男演员，同时玛丽也问鼎女演员票房第一，合作了无数电影、小品和话剧舞台，是彼此最好的搭档。在一次话剧演出时，沈腾把玛丽的名字叫成了马冬梅，马冬梅。而玛丽也从不会让沈腾的包袱掉地上。二人从籍籍无名时相互陪伴，并肩作战，然后顶峰相见。这一路他们走了19年。玛丽说沈腾嫌弃他，嫌弃你吻9条，完了喜欢那个吻一下就变。没有艺术家会不爱自己的缪斯，即使沈腾已经有了如此高的成就，但只要他身边站的是玛丽，就又配自己的搭档吗？而是玛丽就是沈腾最好的医美。在同一天晚上，同一件衣服，同样的他拍沈腾和别人的合照，沈腾和玛丽的合照，气质感觉一下不一样了。抓娃娃中，玛丽哥旁边一站，腾哥就跪了起来，这气场直接硬控为10秒，神马眼中偶包甜的。